以色列和哈马斯的战争战场早已经超出加萨走廊，现在大家就怕演变成更大规模的区域战争。原来从以哈战争爆发以来，各国伊斯兰民兵组织因为跟哈马斯站在同一阵线，反对以色列和美国，就纷纷发起攻势。伊拉克和叙利亚的民兵组织已经对当地的美军基地发起上百次攻击。以色列北边的黎巴嫩真主党也用火箭轰炸以国的边界地带，还有远在阿拉伯半岛南端的也门武装组织青年运动更锁定跟以色列有关的船只，用无人机、火箭攻击，甚至直接登船劫持。而针对这些攻击呢，以色列和美国也用武力还击，同时表示如果不停手，不排除进一步行动。但这些组织呢也不甘示弱，说除非以色列停止攻击加萨，否则会继续下去。尽管目前为止冲突没有进一步升高，专家也认为各方都不想要全面战争，但就怕哪一方动作太大，导致局势失控，那后果可是不堪设想。